弟兄姐妹们平安。平安。讲道前，同心来祷告。赏赐恩典满满的主耶和华上帝啊，恳求你在此时此刻帮助我们，在你的面前谦卑，在你的面前恭敬，帮助我们有安静的心来领受你的话语，因为只有你的话语能够帮助我们成为我们生活中人生中最大的扶持跟帮助。主啊，恳求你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在今天从你的话语里面有好的领受，帮助我们从你的话语看见你所赏赐的恩典是那样的无限，那样子的充满权力跟能力。恳求你帮助我们，也恳求你亲自带领今天的礼拜。同心在你面前献上我们的感谢祷告祈求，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今天我们所读的这一段雅比斯的祈祷，也许一些弟兄姐妹们很熟悉，也许你今天第一次看到这样子的经文，但无论如何，从今天的经文里面我们可以学习到一个，从雅比斯的祷告我们要得到上帝充满祝福的人生。一个蒙福的人生是我们每一个人都盼望可以得到的一个人生跟生活。在我们一生的时间里面，在人的所有一生的时间里面，绝大部分的时间也都是在追求一个蒙福的人生。不论是否是认识上帝也好，或者是不认识主耶稣的人也好，没有人是不想要得到福气跟祝福的。没有，每一个人都非常喜爱我们出入的时候不会遇到灾难，我们生活不会遇到艰苦跟痛苦，我们的经济不会遇到贫穷，我们的儿女晚辈们大家都身体健康平安会读书，这一些非常平常非常平常平凡的盼望里面，其实就是我们今天所读的这一段经文，雅比斯的祷告。我们再一起来看今天雅比斯的祷告第十节。第十节他这样子记载，雅比斯求告以色列的神说，圣愿你赐福于我，扩张我的境界，常与我同在，保佑我不遭患难，不受艰苦。雅比斯这个人在整个旧约圣经里面，他不像摩西大卫那么样的有地位，他不像摩西大卫那么样子的有名。圣经对于他的记载只是记载于整本圣经里面记载在竟然比较少人会去读到的历代志里面，而且它又记载于历代志的族谱当中。如果你仔细的看一下历代志上卷，从第一章到第九章都是在记载希伯来民族的族谱，他都告诉你谁生谁，谁的儿子是谁，谁的儿子又是谁。在这样子一段的族谱里面，至少有500个名字是我们不熟悉，而且又非常难念的名字。雅比斯他就是记载于第四章犹大的族谱当中，雅比斯他就是记载在第四章，他记载犹大的族谱里面。如果我们没有小心细心来读的时候，我们真的很难会发现到
在这样一整段的族谱中间，竟然有一段值得我们去学习的祷告。借由亚比斯的祈祷，我们可以看见亚比斯的一生是充满祝福蒙福的人生。怎么说？因为在我们今天所读的经文的最后一句话，我们一起来看今天所读的经文的最后一句话，它这样子记载：神就应允他所求的，上帝就应许他所求的。意思就是说，凡是亚比斯所求的，上帝每一项都对他应许，完全没有遗漏任何一项。亲爱的弟兄姐妹，一个对上帝有足够信心的人才能够得到上帝的应许，一个对上帝有足够信心的人才能够得到上帝的应许。今天我们就要一同来学习亚比斯的祷告，让我们的一生也充满上帝对我们的应许。所以第一点要跟弟兄姐妹们来分享的就是，只有上帝是福气祝福的源头，只有上帝是赐福人福气的源头。亚比斯这个名字在原文旧约圣经原文希伯来文里面，它的意思是痛苦、艰苦、痛苦。照今天所读的经文第九节，我们可以看到第九节它记载着亚比斯比他种地，第九节的后面他母亲给他起名叫亚比斯，意思是说我生他甚是痛苦，所以给他取名叫亚比斯。亚比斯这个名字，这个名字的意思就是痛苦。我们都知道取名字对一个人来讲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当我们在为我们的儿女取名字的时候，我们一定都希望我们的儿女一生是充满上帝的恩典，我们也都希望我们的儿女有好的品性，有好的成就。因为名字代表了，除了代表父母对于孩子的一个期望之外，我们也希望他的一生就是照着他的名字充满福气跟恩典。我们很少会取我们帮我们的儿女取名字是像亚比斯如此是一个非常痛苦的意思的名字给他。所以回到经文，当亚比斯的妈妈给他取名叫做亚比斯的时候，就代表着一件事情，这个充满痛苦难过的名字要跟随他一辈子。只要每次有人叫他的名字，就提醒他一次，他的一生，他的生活是充满痛苦跟艰苦的。但是，照我们今天所读的经节，一开始，第九节第一句话，一开始这样记载，亚比斯比他众弟兄更尊贵。亚比斯比他的众弟兄更尊贵这句话，还有最后一句，神就应允他所求的。从这两句话我们可以知道，亚比斯的一生反而和他的名字的意思是相反的。他在他的众弟兄当中不是艰苦的，反而是尊贵的。他的一生不像他的名字是充满痛苦的，反而是充满上帝的祝福跟恩典。弟兄姐妹，为什么亚比斯他的人生有这么大的改变？为什么他的人生不像他的名字是充满痛苦，反而是充满上帝的祝福的一个蒙福的人生？为什么？因为他知道他要抓住可以改变人的生命，能够让灾祸痛苦变成欢喜福气的上帝，所以
他头一项，他第一个向上帝祷告的，就是说他祷告以色列的神，记载在第十节，他说：“圣愿你赐福于我。”他第一项祷告，他就跟上帝祷告说：“圣愿你赐福于我。”当他这样子跟上帝祷告的时候，他除了承认只有上帝可以帮助他以外，他也在对我们说，只有上帝是福气的根源，只有上帝是可以赏赐恩典给我们的，只有上帝可以帮助我们，让我们所遇到的灾祸艰难变成是欢喜跟平安，让我们的烦恼变成是福气。亲爱的弟兄姐妹，通过第一句话，借由亚比斯他所祷告的第一句话，提醒我们一件事情：我们的人生都是上帝在掌权，只有把我们的一生交托给上帝，只有把我们的一生交托给上帝，我们的人生才会是一个蒙福的人生，我们的人生才会是充满恩典跟祝福的人生。这是第一点要跟大家分享的。第二点要跟大家弟兄姐妹们来分享的，就是要让上帝来扩张我们的境界，要让上帝来扩张我们的境界。境界，圣经里面所记载，这里所记载的境界，在它原文里面的意思就是界限、分界的意思。界限、分界的意思，在旧约圣经当中，如果你所读到的扩张境界，它大部分的意思都是在指扩张土地的意思，扩张土地、扩张界限、扩张境界的意思。因为在当时的旧约时代里面，土地他们所得到的土地是照着支派、照着家族来分配，照着支派、照着家族来分配的。所以当亚比斯他恳求上帝说扩张我的境界的时候，他是在恳求上帝扩张他的家族所传流传统下来、遗留下来要给他的土地，他是在恳求上帝扩张他的家族所留给他的土地。意思就是说，除了他的家族所要留给他的土地跟产业以外，他更加的向上帝恳求更大更多的祝福。把经文读进去，再读进去一点，你可以读到亚比斯他没有用传统上有限的认识来祈求上帝赐福在他的家族所留给他的事业上，反而恳求上帝打破他的观念，扩张他的想法，让他更深的经历、更深的体会上帝那样深广无限的恩典。这是我们所需要的，也是我们需要去学习的一项态度。因为我们对于上帝的认识不能只是停留在小时候主日学老师所教的圣经故事里面，我们对于上帝的认识也不能只是停留在主日礼拜的讲道篇里面，或是别人见证的上帝里面。不仅仅是如此，我们对于我们所信仰的上帝的认识是需要我们亲身去经历，需要我们亲身去体会之后，我们才真正的可以看见上帝无限的全能跟恩典。旧约第二卷书出埃及记，我们都知道那是摩西带领以色列人走红海、过红海的一卷书。但是回到摩西一开始要走红海之前的那个点，
他如果没有照着上帝的指示把他手中的杖指向红海，他可以看到红海变成陆地吗？他可以因此让上帝来开阔他的眼界，原来海是可以变陆地的吗？如果我们没有把我们的一生交给上帝，照着上帝给我们的帮助扶持来走的话，我们的眼界不会被打开。也许在我们所遇到的困难当中，我们看到前面就像是红海一样无路可走了，但是当你的一生交给上帝，遵照上帝的带领，照着他的诫命命令来走时，你会看见你前面的红海变成了陆地，你可以安全的走过。为什么？因为我们的上帝是可以在沙漠开江河，可以在前面为我们开路的上帝。但是你有这样子真正相信依靠上帝吧？有一句话叫做人的尽头就是上帝的开始，我相信大家都听过这句话，人的尽头，我们的尽头就是上帝的起头，就是上帝开始要有他作为的时候。但是你愿意把你的问题交给上帝吗？你愿意在你的问题的当中恳求上帝来扩张你的视野，扩张你的境界吗？就像一个杯子，它如果是一个 500cc 的宝特瓶，一个 500cc 的杯子，它只能装 500cc 的水跟饮料溶液体。如果你要喝更多的水，你势必要把杯子换成更大的，更多的 cc， 1000cc 也好，更多也好。同样，你的心如果要领受上帝更丰盛更无限的祝福，你的心就要变大，你才能够领受上帝更多更无限的祝福跟恩典，我们的人生才会是充满福气的人生，我们的人生才会充满更多上帝的恩典跟祝福在里面。这是第二点要跟大家分享的。第三点，我们真的要真实的来倚靠上帝，我们要真实的来倚靠上帝。一个知道自己有限并且可以真实倚靠上帝的人，才会祷告上帝常常和他同在。一个知道自己有限并且可以真实倚靠上帝的人，才会祷告上帝常常与他同在。亚比斯在他的第三项的祷告中，他祷告说，愿你常与我同在，保佑我不遭患难，不受艰苦。借由他的祷告，我们可以看见一件事情，亚比斯他自己深深的知道，他没有办法靠他自己不遇到灾祸，他没有办法靠着他自己不会忧伤哭泣，所以他恳求上帝与他同在。因为只有上帝与我们同在的时候，我们才能够体会到上帝的恩典，只有上帝与我们同在的时候，我们才能够体会到上帝的大能跟帮助在我们的身上。但是如果我们没有真实的来依靠上帝，我们没有办法体会上帝的全能在我们身上彰显出来。雅各书四章八节，雅各书新约雅各书四章八节，他这样子记载：你们亲近上帝，上帝就必亲近你们；我们亲近上帝，上帝就必亲近我们。在读经的时候，如果你可以把里面的你第二人称换成是第一人称是我，你读起来你会有很大的感动，你会读到感受到上帝在对你说话。所以把它换成我们亲近上帝，上帝就必亲近我们。有一个小故事，真实的故事跟大家做个分享。有一对
在纽约世贸大楼的二楼两栋大楼工作的夫妇，他在911那一天，先生他早上7:30就到了办公室，到8:00的时候呢，他就发完那个 fax 传真之后呢，他就走向他的办公桌。忽然轰的一声，一架飞机撞入他的上一层楼，第82层楼。那个时候大楼就开始摇晃摇摆，四处就开始尖叫声，人的呼喊声也都开始了。一撞之后当然就会着火，大楼就会慢慢的着火，但是呢他和他的同事就镇定了之后呢，决定走楼梯，一定要往下走，因为飞机就在他的上一层楼，就在他的上一层楼撞上了。所以当他慢慢的跟同事很镇定，但是走到第一层楼的时候，他刚好一脚踏出那个大楼的门口的旋转门口的时候，轰的一声，有一声巨响，110层的高楼开始倒塌。那个时候，东西、石头、水泥都开始一直往下掉，一直往下掉。他和他的同事几个人就赶快挤到旁边去闪躲，然后他就开始祷告，他求耶稣的宝血去遮盖他。不止如此，他也向周围的人赶快讲说，我们可能会没有命哦，可能随时都会没命，如果你还没有接受耶稣，赶快求告他的名。当时那个时候的人一听到耶稣提醒他们，所以他们每一个人都在大声呼喊着耶稣耶稣。当他们在呼喊的同时，整个大楼都已经倒下了。当他听到旁边都没有声音的时候，他就站起来看着旁边，四周都是尸体，看看自己，在他身上居然有3尺厚的白灰把他盖住。这3尺厚的白灰让他没有受到任何的损伤，没有一块石头，没有一块碎片掉在他的身上。他感谢赞美上帝，感谢耶稣。在他的见证当中并没有到此就结束，他继续说，在那个时候当他站起来的时候，感谢上帝让他看到有一个神手拿着亮着的正在亮着的手电筒挡在他的前面。他看到走过去，看到这个人还生存，两个人就扶持着往外面要走。当他们往前走的时候，刚好又看到在白灰黑色烟雾看不到前面道路的时候，看到了前方地方有一台救护车的灯在闪，他知道往前走这个方向就对了。他的见证到处被流传，他也到处去做见证，上帝如何拯救他。在他的见证的最后，他总是有一个结论，他说，上帝实在真是奇妙，让我身上一点伤痕也没有。上帝让我体会到他是又真又活的上帝，也是和我们每一个人都同在的上帝。就连我们自己头发有几根有多少都不知道，但是上帝他都数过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有上帝同在的人生才是真正有福气的人生，有上帝同在的人生才是真正福气蒙福的人生。但一个重点，如果我们要有这样子的人生，我们就真的要谦卑来学习真实依靠上帝。
结论来说，在马太福音七章七节，在马太福音七章七节经文如此记载着：你们祈求就给你们，寻找就寻见，叩门就给你们开门。你们祈求就给你们，寻找就寻见，叩门就给你们开门。熟悉的一段经文，反过来想，如果我们没有得到，就是因为我们没有祈求。如果我们没有得到，就是我们没有祈求。上帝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都已经有准备丰盛的恩典跟祝福。我们真的要学习像亚比斯的祷告一样，勇敢放胆对上帝祈求，因为只有上帝能够赏赐给我们祝福跟福气。我们也要恳求上帝打开我们的心，让我们有更加宽阔的心来领受他无限的恩典。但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我们也要全心全意的来倚靠上帝的带领，全心全意的来倚靠上帝的带领，让我们的人生是有上帝和我们同在的人生，让我们的人生是与主同行的人生。我们的人生，这样的人生才是真实的、真正的蒙福的人生。愿上帝帮助我们时时依靠他，放胆向他祈求。一同来祷告。赏赐恩典、赏赐无限祝福的耶和华上帝啊，谢谢你，感谢你，赞美你。借由今天的这一段亚比斯的祷告，让我们看见，当我们有信心向你祈求的时候，你必定会像应许亚比斯一样，如此的应许我们的祷告。但是我们软弱，我们不足，有些时候我们真的对你没有信心，恳求上帝怜悯我们，也恳求上帝帮助我们，在我们没有信心、对你有不足信心的时候，帮助我们、提醒我们，让我们能够借由亚比斯的祷告再一次的提醒、激励我们自己，我们要对你有信心，我们真的要放胆的向你祈求，因为你就是在前面为我们开道路的上帝。主啊，我们愿意学习，愿意学习将我们的一生交托在你的手中，因为你是如此爱我们的上帝，你的爱是充满着无限的恩典，你的爱长阔高深，是我们没有办法测度的。主啊，帮助我们，随时提醒我们，在我们的人生生活当中，时时仰望你，时时谦卑的倚靠你，恳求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同心在你面前献上我们的祈求、感谢、赞美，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接下来我们要来唱一首回应诗，这首回应诗它的歌名叫做《你的爱长阔高深》，也许你听过，但是这一次把它变成你的祷告。里面的歌词就是我们每个人对上帝的祷告，歌词所写的就是我们的祷告。所以你要谦卑在神的面前，而且要用心真实的来唱这首诗歌。
借由诗歌里面所写的歌词，恳求上帝开阔扩张我们的境界，打开我们的眼睛，看见他无限的恩典。愿上帝祝福大家都有一个蒙福的人生。